李北，这个我无法遮掩的命门。我驯服一只鹰，它的双翼就属于我，它飞过的天空就是我飞过的天空。你也姓申，你怎么就没错？谁能断了我的手脚，我不仅赏他黄金百两，还把他叫声爷。要是断不了，我就要他的命。仰喷三山雪，横吞百川水，长得好，名字也好。欲望不是早已经倡导了因为欲望而受制于人的滋味？带着这么浓郁的血腥味往你二公子身上抹，你胆子够肥呀、啊！沈兰州，你说我厉害，厉害的人是你。